带衰的神像，演出者有小小熊、小卡、刺猬、刺刺，是一首爱迪生、小海狸陶笛。在我们熟悉的大安公园里，陶笛正在玩荡秋千。咦，这是什么啊？哦，是限量版蛋黄哥耶。这是阿库玛大大族的祖灵神像吗？哦不，我要被带去彩虹桥的另一端了。哦，我故事阿宙是你吗？耶，接杀猪局，六局下半出场的有巨石强森。哎呀，是谁在偷看你开车？挂下就带衰。